先天大造简介 Introduction to the Ale 中英最早先天大造简介一和为先天大造二造与我有什么关系三求造是求什么四求造对我有什么好处五具备什么条件才可以求造六求造对我的生活有什么影响七道的宝贵有什么印证一和为先天大道先天大道又简称道我们若仔细的去观察心窍开悟之后就可发觉宇宙间森罗万象皆是杂而有序而自然界万事万物的运转也都有一定的法则这天地人是万物的真主宰就是道道乃在天地生成之前即已存在故曰先天大道道者理也理就是真理在天地人万物未生以前道即已存在而道能生天生地生人生万物万类在天地人万物毁灭之后道不会毁灭道因为无去无来不生不灭乃代表着宇宙间亘古不变的真理道的本体也就是宇宙自然的本体在混沌未判之初宇宙间只是一团灵妙理无天无地无人也没有语言和文字所以我们是无法以任何语言文字或思虑来形容它故大道无名强名曰道我们也是勉强用到这个名词来代表它在天地万物生成之后早就能贯穿于宇宙万事万物之中。